今天的主题是老想思想，老是老化的老，老年人的老，想是想象力的想，死是死亡的死。老想思想，在开始静坐之前，可以先做一点简单的伸展运动，或者是配合深度的呼吸，利用这个机会摆脱对过去的追忆，对未来的不安盘算，将知觉带到眼前正在发生的动作，像是你是如何参与在这个呼吸，你是如何的在汲取着呼吸所带来的滋补效应，它的安抚效应。好，比如说你在观察你如何在调整你的坐姿，在放下多余的僵硬，多余的紧张，比较善巧的帮助自己安静的方法，就是在一开始的时候，你目标不是定在你妄念要去除多少，你的心要达到什么样的一个绝对的安静，你只是在沉浸于这呼吸它所带来的全体效应，不管是安详的效应，或者是安抚的效应，或者是清新的效应，你更应该注意的是正知、正念、正情，不必要过度的去关心那个念头它还剩下多少，采用一个可能是十六圣行里面的一个技巧，或者你在十六圣行里面调整过，特别是适应你个人状态当前状态的一个打坐的方法，如同刚刚所讲的，你可能留意的是正在缓冲的身体，正在脱离开忧虑不安的心境，正在沉淀于、沉浸于呼吸安抚效应的身体。你不管你用的是什么样的方法，它这个里面尽量去具体的感受到那个朝向安静，朝向于提高知觉那个过程。你不必要在乎你做得多好，但是你可以很清楚地感觉到你正在朝向着这个目标，你正在迈进，有一种扎实的感觉。所以尽管你不是百分之百的安静，可是你可以感觉得到那个通往安静过程它具体的觉受，它具体的触感。一个内心有清楚的知见，
有正确的方向感的人，他常常能够让身心在宁静之中朝向解脱，自然而然就会进步。所以把这个变成一个习惯性，让这个进入安静的路径变得非常的熟悉。今天探索的主题是老想死想，或者病想，老病死。你进到医院里面去，可能去探望着你的亲朋好友，或者是经过了陌生人的病床，你可以清楚地看到那个病患，他旁边墙壁上挂着他当年意气风发的照片，可能是青春的模样，可能是被亲友围绕着幸福的景象，可能他过去得意春风得意的一个光景，挺拔的英俊的美貌的青春的，那对比之下，躺在病床上面的是他要褥疮，然后辗转难眠，那身体已经败坏到如果不是护士来帮助他翻身，那长时间的就像是浸泡在自己的粪便跟小便里面一样，他每天就等待着他的尿布被换，那长久没有足够运动的肌肉萎缩，那一天的那个光景里面好一个部分是在失智，是在半昏迷，那退化到那童年时候那个喜怒哀乐他没有办法控制，自言自语，说着梦话，说着呓语，好一部分的时间等待着他忙碌的子女亲友偶尔的来探望他。那这个想象它不是一个很遥远的一个场景，这个是一个绝大部分的人他们在步入老年身体退化的时候都经历的。过去吸引人的光滑的皮肤散发着一股独特的异味，可能是来自于那个汗水体垢长时间积聚在那个有皱纹的皮肤下面，那特殊的味道夹杂着那个好几个小时它才能换的那个尿布的味道，它的周遭围绕的都是一些跟他一样行动不方便在病痛挣扎的其他病患，然后作为一个人类，如果你幸运的能够活到那样的岁数，你要么你就是要目睹着你身边最亲爱的人，所有你最亲爱的人，他要步入这样的一个境地，然后就是你自己，你自己要步入这样的一个境地，
如果你能够把这样的一个景象，把那个自己要面对着老，面对着死的那个景象，你越是铭记在心，你越能够历历在目的去经历，它会产生出几个效果。最浅最浅的效果就是，它会让你重新整理你生命里面的缓急轻重，什么是重要的，什么是不重要的，什么事情你现在得赶快去处理，什么样的事情你真的是不要再为它担心了，赶快放下。最最浅的层次的，然后最深的层次，你不要以为老想死想只是一个提醒你无常这样的一个修行方法而已。在佛经里面有弟子，当他把这样的一个技巧做到淋漓尽致的时候，那会彻底的断除我慢的。那我们就这两个部分来思维。首先比较浅的部分，修学老想思想，它帮助你更清楚缓急轻重。今天你所做的很多生命的决定，你选择花时间做什么事情，你选择怎么样去度过你的一天，你选择要把你的注意力，把你的心力灌注在什么样的事情上面，好大一个程度是来自于你的评估，你有多少时间，你能够多么安逸的生活。如果那个老病死的感觉是遥远的话，那么你的那个缓急轻重就越不清楚。如果那个老病死是贴近着你的话，他就会帮你重新评估你的价值观，你就真的很谨慎的去用你很有限的时间跟精力。想想看，如果你在很短的时间你就要在这个病床上面，往往是对于自己的复苏是不抱着希望的，面对的只是无止境的不会后退的衰老衰败。你这个时候你会要把时间放在，让我去学法文，所以那很浪漫的。当我去欧洲旅游的时候，能够像当地人一样的跟法国人用法文打招呼，跟他们对谈，享受那个异国的情调，能够在我的女朋友男朋友前面炫耀我的语言的才华。你会把时间放在这个上面吗？就算你只是一个世俗的人，你无心于修行，大概学习法文也不是一个很急迫很紧迫的事情。我所见过的在病床上面在面临死亡的那些病患，那些世俗的人，他们最遗憾最难过觉得最没有好好的花时间所在的地方，就是没有珍惜跟家人跟自己所关爱的人的那个宝贵的时间。世俗的人他们看不到那个多么多的这个有品质的宝贵的跟家人聚在一起的时间，他都得消逝的，那更多的黏着只是更多的痛苦。要是有智慧一点的人，他就会知道你要利用着你还跟你家人跟你关爱的人在一起的时间，好好的去做到
让他们清楚地晓得你对他们的善意，你对他们由衷的祝福，所以你才不会几乎是无可避免在面临生老病死的时候，你对他们的心情是抱着愧疚，是抱着回忆。那人与人之间那种短暂的相处，你怎么样是有品质的布施，让他因为跟你的接触而得到你的启发，而得到你的治疗，能够因为感受到你的善意，使他心境是更宽坦的，他是更容易是向善、向光明、向上的。然后再来，深的来讲，常常去思维老、病、死，他能够断除我慢。现在的修行的人，他们往往觉得你要断除我慢，你要证得出世间的成就，你一定非要修那个活在当下，观照无常苦非我。但实际上原始经典里面所记载的多有阿罗汉，他们光是认真的修学老病死想，他们就真得阿罗汉果。那其中的关键在于此。阿罗汉他所断掉的我慢，自我的我，快慢的慢，那个我慢最深度的烦恼。那我慢它有很多不同种的形貌，它以不同种的方式呈现出来。你越是常去观察我慢的人，你越会发现到那个我慢它不同种的姿态，不同种冒出头来逞强的那个方式。它的其中的一种方式就是你心里面那个自我的印象，它有一个部分让你感觉到你是潇洒的，你是风流的，你是意气风发的，你是美丽的，你是青春的，你是能干的。最简单的来讲，就是它有一种你倚视着，你在依靠着那个五蕴，然后在这个五蕴中汲取一种我是我能，那种得意，那种陶醉，那就是我慢，那就是我慢的一种。所以好像说我们甚至是看电影，听到流行歌曲里面在唱诵的，里面在描写的一个风光的场合，一个亮丽的印象，你把它想象成那就是你。你在听那个歌，感觉那个歌就是在唱着你。你看那个电影，你看到的那个场景，你觉得他讲说就是你。那个男主角、女主角，他描绘的、他讲述的，他那个里面有一个让人家感觉到风光的地方、神气的地方、飘逸的地方、有气质的地方，让你的心在对他呼应，那就是我。然后对于这样的自我影像，隐约带着一种快感，一个自鸣得意，那个就是我慢。好，你现在知道我慢是这样子，然后再回过头来看一看躺在病床上面的你，大小便失禁，
着急的叫护着你的看护那个护士，用最快的脚步把你带到马桶上面去，已经憋不住了。那个臃肿变形的身材，身体是如此的疲劳乏力，谈什么风光，谈什么得意，谈什么英俊潇洒，谈什么挺拔，谈什么温柔婉约，什么有气质，有神秘感，有个人魅力。在那个汗垢、粪便味、口臭、头发的污垢味交集之下，你得意的是哪一个部分？你那个潇洒的那个影像是建立在哪一个地方？你如果能够懂得用这样的这个角度不断去看，去看到那个透过依靠五蕴而产生出来的得意感，它就是这样子荒谬的，它真的是就是一个愚笨的人，他不善作意，他才钻进那样的情境里面。只要我们的心它还是透过在现象界里面去获得那个得意的感觉，要去建立起一个自我，去建立起一个风光的样子，那个飘逸的样子，那个无敌的样子，那个自信的样子，那个妩媚的样子，那种尊胜的样子，来看到那个心他的那个欲望他这样产生出来，然后在渴望着自己能够呈现出那样的风貌来，去妩媚自己，去妩媚别人。然后去看看自己被别人的风光、潇洒、挺拔、温柔所妩媚，那是一个多么愚蠢的事情。然后你要别人为了你的风光、妩媚、温柔、潇洒而妩媚，同样也是一个愚蠢的事情。你要人家去迷醉于一个那么样的短暂、暂时、空洞的、微脆的这个形象，那你从这里面得到满足感，这算是什么快乐呢？这算是什么人生的价值？什么样的意义呢？但是，大部分的世俗的人就是这样，他追求的就是这个，他一辈子的那个努力、事业的成就、名利的增长，在各种事业事物里面的打拼，他却在追求着这个感觉，在囤积着这个感觉，他要扩张这样的感觉，清楚的看这个，你只有看清楚这个，你才能够开展出准确的价值观，什么是重要的，什么是不重要的？那些不重要的，它能提供给你的娱乐，它能提供给你的快感，那么快速的消失，那么样的不满足，建立在人家在崇拜着一个这样的一个纸张，这样的一个包装，
这样一个化妆品美光灯打出来的一个感觉。这真的是你人生要的吗？然后你要，你认为你获得了，你能拥有多久？你躺在病床上，尿袋垂在你的床旁边，那个护士要看着你光屁股的样子，帮你换尿布。有的人，他在半昏迷之中过世的，死掉的；有的人在惊慌失措，在搞不清楚状况的情形之下死掉的；有的人是在亲友的围绕之下万般的舍不得死掉的。那死掉了，身体这样衰败，你那个心它依恋的地方，它住脚的地方完全的崩溃，它没有一个立足的地方，那种撕裂的痛苦，瓦解的痛苦，然后心它的可爱没有断除，马上的几乎是瞬间的，它就在寻觅着新的境界要钻进去，另外的一个场景，另外一个身心环境，能够提供给他安全感、快感、幸福感、舒适感。所以很多的人在面临死亡的时候，他经历的好像是一个又一个门的打开。只要你的心里面的爱，那种对于五蕴的迷恋没有彻底的断除，他就会用千百种的难以计算的方式呈现在你面前。所以这个时候眼前的门打开来的，你看到的场景可能是春光明媚，许多美丽的人类这边召唤着你，来邀请你到那个地方来行乐，对他的渴望情不自禁的把他吸进去，入戏了。很多人就这样进入到，可能是畜生道，可能是莫名其妙的一个道里面去投生。那个在一个比较高等的地位，反过头来看，那是一个如此的污秽不堪的地方，那么多的痛苦，那么肮脏的地方，你心里面因为欲望高涨，因为你的可爱，所以那个感觉都是那个地方是美好的，那是你很想要的，那里面是充满滋味的，你就钻进去了。你这样伸到猪窝去、狗窝去多少次，你都不记得了。然后好，这个场景它不能够吸引得了你，下一个场景，你的意识里面储存的夜视跟记忆可多了，各式各样的形貌的，哪一种会吸引你？你会碰巧的被哪一个吸引，然后碰巧的去升到那个莫名其妙的国度、莫名其妙的世界，就跟着那个世界里面的习俗，跟着他的文明，跟着他的习惯去打混，在那里面打滚，在那个里面自以为是，在那个里面竞争，在那里面生死，去体验那个里面提供给你的一点点的快感，去经验着那个里面无边无际的副作用跟负担，那些死亡。你现在你所熟悉的这个角色，
你所熟悉的人际关系，它是会瓦解的。你要去的那个地方，你未来你会变成的那个人格，你都不认识的，那就像是一个陌生人一样，因为你不知道你的心会被你夜市里面哪一个冲动所欺骗，会被哪一个冲动所带走。你已经这样子迷糊了亿万次，数不清楚的数次了，你还要这样子被骗多久？你还要重复这样的过程多少次？你难道不知道你会老，你会死吗？那你在等什么呢？还有什么东西比这个更重要的？修学这个老想、病想、死想，观察着这样这个情境，它怎么样冲击自己的心？那你所要培养的，最起码的是，当你在观想着这样的这个情境的时候，你的心有没有因此而更清醒？有没有更警觉？这是最起码的。然后你若能够更进一步的，你看一看这样的想，它带来的冲击，你能不能把它导向离欲，去撼动你的心，它对五蕴的着迷，对五蕴的渴望。你要撼动那个内心里面的那个欲，那个慢，就是这样抽丝剥茧的，一点一滴的拔除，很有耐心的去检验看一看，有越来越多的那个盲点被挖掘出来，有越来越多你着迷的东西，它暴露在这个阳光之下。你去看一看，你还很着迷的那一个影像，自我影像，那个风光得意、风流潇洒，那个挺拔英俊，那个温柔婉约，那个妩媚动人，把它搭配到躺在病床上，旁边吊着尿袋的自己。然后你去看那个心里面的那个陶醉感、已逝感、得意感正在瓦解中。
再一次的，大部分的原始佛法的禅修的方法，他没有要你强制性的做到绝对的无念，他的那个定力的意思是你心在没有旁骛，你的价值观、你的方向感不被动摇，然后在这个向解脱的道路上，内心越来越满足，越来越笃定，越来越丰足，越来越自由，所开展出来的。所以你在这个地方，你不必要做到把那个心锁死在一个小地方，你尽量充分的让身心是笼罩在呼吸的安抚效应下，或者是呼吸它的滋补效应下，然后同时采取一个特别让你有回应的心有戚戚的那样的一个角度，好比说想象一下，你现在是躺在病床上等着你的子女来看你，他们有他们自己的事，他们有他们的事业，有他们的家庭，他可能每一个星期每两个星期能抽空来看你几个小时，然后你在床上你看到自己的功能，自己的器官它是不断在衰败中，你一天里面只有那个刚刚换完尿布的时候是感觉比较干净的，那些来照顾你的护士他们忙得自顾无暇，没有一个有时间去跟你做深度的沟通，没有人晓得你的人生的际遇，你那些风光的，你那些难过的，你那些伟大的，你那些龌龊的过去，在病床上面 wasting away， 衰败中，墙上挂着的是那个让你怀念的英挺的过去，青春的过去，而眼前那皮肤是下垂的，多皱纹的，身材是肿胀的，变形的，那个体味是连最爱你的人他都不敢恭维的，那个心智是你的记忆越来越不可靠，所有你认为是你的功能都在败坏中，包括你的记忆，包括你的认知，在这个时候，什么是重要的？什么是不重要的？能不能够看得更清楚一点？那一天在等着你，所以你现在你要怎么活？你要怎么用你的心？
心是轻浮难以驾驭的，随着意欲而四处流转，有智慧的人制服他的心，透过调愈他的心，他得到安乐。